大家好，我是林德燕，欢迎收看《时间密码》。今天是礼拜四，台北股市十年线的保卫战，好惨烈啊，好惨烈，竟然直接就跳过了。今天是十年线的保卫战，十年线在9000点，好惨烈啊！直接开低灌破十年线，盘中一度大跌695点，跌到8523，收盘跌了537点。你知道今天跌停板或者盘中跌停板的加起来1200家以上。收盘跌停或者盘中有跌停收盘没跌停的啊，只要有跌停给全部加起来超过1200斤，好惨烈的一个保卫战啊。外资间卖212亿，没有特别多，可见的间散户杀红了眼，散户大砍股票，融资破1000亿，破1000亿你们没有感觉，我这样说好了齁，25年融资熊给25年融资最低的时候，散户几乎股票砍光光啊，融资的股票砍光光，拢抬抬出来啊，有这么严重吗？到时候如果开始反攻的时候，绝对又快又急啊，绝对又快又急。今天节目你用心听，今天节目很重要啊，今天晚上世界大战，世界大战，川普继续撒银弹。昨天美国股市又熔断，礼拜三晚上道琼一度又跌2320点。股神巴菲特，你知道这一波赔了8000亿美元，相当于台币2.4兆。这一波股神巴菲特也没有走掉。狂赔2.4兆台币。上个礼拜第一次熔断的时候，股神巴菲特说，活了89岁，第一次看到熔断，他还气定神闲。隔两天又熔断，他又说，嘿，看到第二次熔断，结果第三天又熔断，他还是笑笑的，活到89岁，竟然看到三次熔断，结果现在天天在熔断。现在变成熔断是很正常的，每天都在熔断，涨停熔断，跌停也熔断。他现在可能想，这80高岁不知道要怎么给，每天都在熔断。这个地方川普只有继续撒银弹而已，他没有回头路了。昨天川普继续撒银弹，尾盘从跌2300拉回头，会又1000点起来。美国股市一天以前一天的200点就厉害了，现在每天涨跌都是1000、2000、1000、2000，有够恐怖的，好夸张啊。那昨天尾盘扭那1000点起来，收盘还是跌1300点，哦，还是很多，还是很多。我讲过，这里已经是没有回头路了，只有继续撒钱而已，只有继续撒钱而已啦。因为在拼面子，在拼能力。之前习近平的问题，习近平的难题，现在已经变成全球领袖的难题了。让习近平一支手，大陆股市就踏起来啊，一下子涨了25%。川普如果抬不上去，啊，不就丢脸了？不就面子挂不住了，对不对？中国说让股市涨就让股市涨，那如果美国要让股市涨，反而涨不上去，那是不是代表实力也没有中国强，所以连股市都救不上去，对不对？这是能力的问题，实力的问题，更赌上接下来川普你对总统有法度继续算不？只是几乎是全力耗上了，他只有钱一直撒一直撒。你看，先是 1.5 兆，紧接着又是500亿，啊，又是取消就业，取消就学贷款。然后又要买油，对，又要买油7700万桶，又降了两次，降了6码的利率了。同时，联准会也丢了7000亿，纽约联准会也加码5000亿，钱一直弹落，钱一直压落去。
好，可是到目前为止还是看不到成效，那怎么办？只有继续撒啦，对不对？都已经那么多的资源丢下去了，也收不了手了嘛。现在传出来川普要发消费券了，原本说要$1,000，刚才最新的消息$2,000，$2,000美金，一人$2,000，一人$2,000，$60,000台币，哇，好美啊，好吸引人哦。一个消费券下去，所有美国人一人$2,000分两次发，我们上次发了一次3,600，记不记得？发3,600，大家就好高兴哦。我记得那一次正好发的时候在过年，我们家四个人啊，领了大概一万三千多。那个过年我们就拿13,000多去买一台游戏机，买 Wii 在家里玩，也对国家社会啊有一些贡献，对不对？刺激消费。哎，我们一人发3,600已经很高兴了。美国这一次一人发$2,000，$60,000台币。所以说美国哈，什么不多钱最多，钞票印就有。那其实一人$2,000，$60,000台币嘛，没什么嘛。美国3亿人口加起来不过才6000亿而已，他随便一个护盘下去就是5000亿、6000亿，那发给老百姓其实也没什么嘛，对。那如果发给老百姓，老百姓哎鼓励消费，那反而景气就会刺激起来嘛。啊，所以这满是好招啊，这是好招。今天晚上世界大战，因为欧洲今天晚上也要祭出7,500亿欧元的购债计划。7,500亿有多大？我这样形容吼，之前欧洲在购债的时候，在护盘的时候，一个月200亿，后来300亿，一个月哦，200亿、300亿，那你200亿一年才2400亿，如果300亿的话，一年才3600亿，他直接这一次7,500亿。把2年、3年护盘的钱一次拿来砸，所以今天晚上美国、欧洲全力大战，晚上世界大战绝对精彩。今天也蛮厉害，特别注意，今天晚上世界大战绝对精彩。今天亚洲股市好惨，你看南韩大跌8.2%，因为疫情瞬间扩大。原本南韩说疫情控制下来了。没想到今天突然说啊，又增加100多例，南韩股市大跌8.2%。日本今天有护盘，今天日本有护盘啊，有护盘还是有成效，东证指数涨0.9%。今天中国也有护盘，所以从跌2.7%拉回来涨0.29%，所以有护盘还是有效果。你没有护盘，咱无护盘就是安呢。没有护盘就是这样。我们今天下午5点，护盘基金、国安基金才要开会而已。卡手太过慢，啊，卡手太过慢。你看十年线保卫战，今天很不给面子，直接就把它灌破掉。我跟大家讲过十年线的重要性，啊，十年线的重要性。十年线是一条不可侵犯的线，这是台北股市的月线，30年来的月线。你看这一条十年线。是不能轻易跌破的，只要跌破就会出大事。但这中间有 很多次破，都把距离拉近。30年来总共破了9次，含这一次9次，有9次破十年线。你看哦，跌破赶快救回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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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救得回来都是新的多头开始。十年线破，赶快行动没关系，跨进救回来都是一个新的多头开始。破了赶快救回来都是新的开始。那如果破不救回来，救不回来，东南亚金融风暴，第二次雷曼事件，你看这是破赶快救回来，又是新的多头；跨进救回来又是新的多头，这是刚破而已，都破了，赶快救。之前破9次，6次救回来都是新的开始。那这一次。赶快行动，绝对来得及啊！赶快行动，绝对来得及。所以今天虽然破十年线，在逼政府出手，你现在赶紧出手，赶快把十年线再挽救回来，那又是一个全新局面的开始。那如果政府给哄哄，不去救，让十年线任它破，
啊，其实要的金价麻烦呢、啊，所以这两天将是最后最关键的一战啊。今天晚上世界大战，尤其在美国跟欧洲。这次从病毒大战开始，扩延到石油大战，一个病毒战已经搞得全世界乱七八糟了，石油又加入大战。你知道最近油价从每桶$63，昨天崩跌到$20.3，剩三分之一啊，剩三分之一。我跟你讲啦，油价在二十，不会太久啦，不会太久。这个是七伤拳，这是七伤拳。为什么说七伤拳？你要伤害别人，你石油国家也要受重伤。你看这次在打石油大战，俄罗斯跌多少？俄罗斯普丁他们国家股市从1651崩跌到808，跌掉52%。你用石油大战把美国搞垮了。道琼跌37%，从29568跌到18917，俄罗斯付出更惨痛的代价，跌了52%，是不是七伤拳？对自己更惨呐、啊！我跟你讲，油价每桶$20，没太久。我在30年前的时候，就在国际市场上面交易原油。当时我的经验，油价长期都一直在。啊，连续十几年都是在每桶$20到$25，五块钱内底破$20不多，可见得当时产油的成本就在每桶$20几。那经过30年来，人工劳力成本增加，对不对？柴油成本增加，机器设备成本增加，所以现在柴油成本绝对高于$20每桶。那你在$20，你不会一趟撩一趟买卖一桶赔一桶，卖越多你赔越多。所以我可以跟你讲，油在20几块钱这里绝对不会太久。油价大战不会休故，即将要结束了。你看今天油从11点开始急涨10%，油70%，马上操纵对宅店，没有宅店油开始溜。操纵马上宅店就又涨停啊，从180急拉到207，很瘦起来，5G，我是不是跟大家讲，就是5G，就是5G。这一次疫情的关系，全世界景气会受影响，这里封那里封，又是封城，又是封州，又是封市，对不对？包含连国家都封了，老百姓不能出门。买东西一定会降下去嘛，需求一定会降嘛。那需求降，很多公司营收获利一定会打折扣。还有办法在今年获利创新高不受干扰的，一定是在5G 嘛。因为5G 要扩大建设，传播肌肉给挡的买嘛。所以我跟大家讲，你就买5G 就对了。你看今天油一涨，操纵马上拉涨停，大盘落537点。操纵涨停，联茂油一涨，马上从108涨到121，收盘涨1.5块，也是五 G 的。双红昨天涨停，给你扎盘，人在抬，还在涨。好，我们淘淘阿球，跌了300-400点了，我们双红还在涨，所以有时候不要幸灾乐祸，也跟着被杀到快跌停。就油一涨，马上从101又回到平盘。113，是不是都是5G？你这段期间跟我一起压5G，这三天大盘一直落，一直落，5G很安全的，5G很强的。所以很明显告诉你，整个大盘多头号角开始吹的时候，开始攻的时候，就是从5G开始点火，就是从5G开始点火。今天晚上世界大战，欧美股市很精彩，关系到明天。亚洲股市、全球股市多头的大反攻，五 G 的部分，你务必要注意。等一下第二段，我针对五 G 的部分，再跟大家做进一步的说明跟报告。这段广告休息，马上回来。
信林老师25年操盘经验，精准掌握国际股市，深入台股产业研究，操作重视基本面，精选高成长公司，配合独创操盘法的量价时间角度趋势转折与循环，掌握底部起涨与高档转折卖出的稳健获利模式，跟着老师的脚步就能迈向财富成长之路。立即来电02-239-239-88，02-239-239-88，华信投顾。华信投顾，我们用最高的标准严选优质的分析阵容，我们以最诚信的态度提供每个客户最高品质的投资建议，诚信、专业、负责，引领您投资市场反败为胜，蓄积财富。投资的事就是华信的事，华信投顾02-239-239-88，02-239-239-88。欢迎回到现场。今天晚上世界大战从欧洲7500亿丢下去，美国啊一样消费券一人2000块继续整。现在欧洲，法国已经大涨3%了，比利时也大涨3%，荷兰1.6%啊，瑞典1.8%，德国刚才涨了2%，现在稍微缓下来。晚上美国开市之后会更加精彩。台北股市间跌了500多点，贯破了10年线，哇紧，紧救，赶快救，来得及。30年来，总共有6次破10年线，赶快救回来，都是一个全新局面的开始。啊，总共有6次，只有2次没救回来，就引来金融风暴。这是第7次，赶快救还来得及。啊，各位虎弟耶，当多头号角开始攻击的时候，绝对是从5G 开始，因为今年很多产业会受到影响，还能够不受影响持续成长的只有在5G 而已。大陆全面开工了，已经下通牒加速 5G 基础建设，你知道总共55万座的基地台年底全部要盖好，超过1000亿的资金会砸在 5G 身上。我说这么刚的啊，我讲了很多天啊，你们听着听着应该都知道啊，对不对？有买有谈嘛，有买有赚嘛。5G 概念股没几支啊，尤其这里面，我跟大家讲过，建设先做，应用端先不要，对不对？建设的先做，应用端的先不要，对不对？文茂啊，这建设跟应用端都有，最近也是大厮杀，因为价钱贵了点啊，价钱贵了点。先从建设端开始嘛，操纵连买4天给你看了，昨天涨停，今天操纵又涨停，已经很明显的呀。你看这3天158，扭我207，已经扭50块钱起来了嘛，已经扭50块钱起来了嘛，这是最强的股票啊，对不对？联茂昨天涨停，今天快从跌停又拉回到红盘，你看联茂连续3天大盘抬价呢，联茂都无赖啊，真强的股票。去年赚8.13元，创历史新高，今年会在成长，啊，今年会在成长，已经率先止跌了。双红外资也是连买4天，外资每天卖股票，双红连买4天，昨天涨停。今天一大早原本还不错，一样被杀到快跌停，马上一回头又回到平盘。双红，你看我们是从哪里开始做？我157买，158买，173卖，173卖，我173块卖掉，卖掉了173块卖掉了，才开始 Q， 安尼有丢啊嘛？连续3天虽然没有像啊操纵量拉上去，可是这3天会当高一家真厉害啊！量倍数放大出来，欸，你看，你看嘛哟，双红从2.9，107年，去年直接跳11.7，一年成长3倍，这个就是5G 的特色，这个5G 成长的效果。哎，11.7，今天收107块，你跟联茂比，你跟联茂比，对不对？联茂
8.1， 它 11.7， 获利几乎比它多快 50%， 结果股价还比它少了10块钱，对不对？那你再跟操纵比啊，你再跟操纵比，你看操纵赚9.5块，双红比它赚了2块钱，结果股价一个200块钱，一个100块钱，这样比较下你就知道了哈。注意双红哦，注意双红哦。那其实操纵是指标股，金强跌，联茂也不错。总而言之，5G 你要特别注意啊 ，5G 你要特别注意。我今天教你们一个方法哦，哪些股票 Q 就都会摊掉。我今天教你一个方法，一个很特殊的方法。我今天时间不够，讲较紧的哦，我讲快一点，你看哦。汉语博德手中现金114亿，应收账款143亿，存货86亿，手中流动资产360亿。流动资产什么意思？随时可以动用的钱有360亿啊，有360亿。你知道今天汉语博德多少？总市值134亿，全部股票加起来134亿。我是没有那么多钱呐、啊。如果有那么多钱的大老板，你花134亿把公司全部买下来，手中现金就有114亿，应收账款又有143亿，存货又有86亿，买到捡到，买到 Q 就摊掉。这买是啊？广宇总市值78亿。现金就有56亿，应收账款78亿，流动资产158亿，买到马上赚一倍。你从这里去找，有很多能够让你赚大钱的标的。我明天再补充哦。今晚上世界大战，5G 发大财，跟大家的脚步，做祝您操作顺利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